图为越南苏道三十战机大修。日前，据央视报道，自2003年起，越南就陆陆续续进口了多批苏三十战机。迄今为止，越南苏道三十系列战机已达40余架。最近，越南一张苏三零 MK 战机大修的照片曝光，不经意间暴露了越南具备维护苏三十系列战机的能力。此前，越南战机的维护过度依赖俄罗斯。因此在乌克兰的帮助下，在岘港建立了 A32 维护工厂。该厂在2017年启用后，越南苏副27和苏到30战机的出勤率明显得到了有效提升。随着越南战机的活动能力日益加强，对周边国家的安全具备一定的威胁因素。图为越南苏到30战机大修。一直以来，战斗机的维护和保养是一个国家空军战斗力的基本保障。在战争时期，由于战机的出勤率非比寻常，在混乱不堪的战争环境中，战机会受到不同程度的损伤，在关键时刻，维修能力的优势就不言而喻了。从越南技术工人对战机进行测绘和研究线路的熟练程度来看，技术水平的确让人意想不到。图为越南苏道三十战机大修。有网友表示，越南人和中国人都是混迹中国文明圈的，这点维修真的不算什么，东南亚人普遍都是心灵手巧的。但是也有网友称，越南充其量也就能和广西省比比了。工业化进程了一日千里，可能性微乎其微。云南工业 GDP 以及相关附加值都远低于广西，广西都没有达到一日千里的速度，越南单靠撤回造发动机想想都不可能，除非俄罗斯生产设备材料以及工艺技术。除了越南苏道三十战机大修，值得关注的是，有人分析指出，越南维护战机的技术极有可能连印度都不如，不修还好，被越南检修一遍坠机的概率就更大了。话说回来，苏三十在早年中国空军的发展历程中也有过不少荣光，但以当前的主流来看，五代机是世界各国发展的重点方向，而大部分的国家主力战机都是第四代战机或者四代半机型，而出自苏霍一系列的苏道三十属于三代半战机。即便越南真正掌握苏道三十系列战机的维护能力，中国以量产四代机的速度都能碾压。图为越南苏道三十战机大修，同样是苏霍一系列，中国苏道三十基本都退居二三线，在引进俄制机型中，苏三十五才是未来一段时间的重头戏。从中国接收新一批苏副三十五造型生产斗力，从苏道三十五巡航的最新动态便可了解。有意思的是，看到中国妙用苏道三十五，越南不禁起一眼，想要回扣却只能望洋兴叹。江峰。